大家看看，关于复函数切片脑其实很简单，非常简单。隐函数切片脑这一个东西要看看，它复函数切片脑、隐函数切片脑都是考试的重点内容。那么当然等一会儿我在讲题目的时候可能会综合性比较强，现在我只是把理论，大家知道目前我还是在介绍理论啊。那么隐函数切片脑呢，这个地方就有一个规则，大家听好了，如果这是一个方程，大家看到这一个方程就称为是一个约束条件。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变化的量有两种，第一种叫自变量，一种叫函数。大家一定要听清楚，自变量就是不受约束的量，就是自由变化的量，可以随便取啊，在一定的范围之内。那么什么叫函数？就是自变量的某种取值按照某种关系是不是有唯一确定的值跟它对应啊。那么这就表明什么？表明充当函数的字母它自己是不能决定自己的，它是有两个东西决定自己的，第一个是不是 x 取多少，第二个是不是还有一个对应关系，它才能定下来。所以大家听清楚，这个应变量或者函数是受约束的，你们能不能告诉我一下，这样一个等式有几个约束条件？一勾啊，怎么还两勾啊？两个在哪？是不是这个等式就是个约束条件了？你告诉我一个约束条件会得到几个字母受约束啊？一个约束条件可以约束住几个字母？就一个字母啊，你们这个怎么回事啊？那你告诉我这个总共几个？总共两个，是不是还有一个是自由的？大家告诉我，受约束的叫函数，不受约束的叫自变量。这个地方有一个约束条件，就表明是不是有一个变量是受约束的，还有一个变量是自由的，自由的叫自变量，受约束的叫函数。大家说这个叫什么？确定了几个？一个一元函数。你们如果没有这样的意识的话，求偏导的话你怎么求？为什么一个函数啊？因为只有几个约束条件，那就一个约束条件就一个函数呗。大家都有一个是函数，那另外一个自然是自变量嘞，是不是自变量就一个嘛？所以这个地方确定了一个一元函数。当然如果满足一定的条件 x 或者 y 满足一定的条件的话，某一个是可以充当函数的。举个例子吧， y 充当函数，那么大家知道理论上来说是不是可以把 y 解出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不一定解得出来。大家说如果解出来能想象吗？是不是 y 是 x 的函数？这个过程叫隐函数的什么化？显示化嘛，是不是转化成显函数？这一个式子就清晰地告诉我谁自由，是不是 y 是 x 的自约？有这个意思吗？再来看第二个，你们告诉我一下，几个约束条件？一个约束条件。那大家告诉我只能约束住几个变量？一个变量，那就是表明是不是有一个函数啊？受约束的叫函数啊，怎么讲的这么累的呢？是不是受约束的东西叫函数啊？那么这个一个约束条件是不是有一个变量受约束？那也就是说三个当中有几个函数？有一个是函数，总共三个。告诉我自变量有几个？两个。几个几元？一个二元。你们有这个意思的话，隐函数切片脑都不要玩了，你玩不起。当然了，这个 XYZ 究竟哪一个
是充当函数的，它不是那么随便的，它一定要有说明。if 大 F x 一 p 不等于零，大家应该知道大 F x y 是不是这个三元函数啊？这个三元函数是不是你分别可以对 x 对 y 对 z 求偏导吧？如果你发现对 x 求偏导发现不是零，果断地告诉你 x 可以充当函数， x 可以充当 y z 的函数，能听懂吗？如果大 F 对 y 的偏导数不是零，那么这个时候作为函数的可以作为可以是 y， 是 cosine x。 if 大 FZP 不是零，那么大家知道这个是 z 是可以充当 xy 的函数。那么大家会问说，老师如果三个偏导数都不是零那怎么办？那也就是说 XYZ 是不是任何一个人都有资格充当函数？但 X 充当函数是不是 YZ 就自变量了？能听懂吗？ OK， 继续请大家再来看看第三个大 F XYZ 等于零，知 XYZ 等于零。你们回答我有几个约束条件？两个约束条件。那么几个函数？说几个函数？两个函数。那么大家告诉我两个函数是不是总共是几个？总共三个啊？是不是 XYZ 总共三个嘛？总共三个，有几个函数？有几个自变量？告诉我确定了几个极元？两个极元，两个一元。如果我把 x 作为自变量的话，大家说从理论上来说是可以解出 y 是 x 的函数， z 也是 x 的函数，不一定解得出来。所以这个应该 要懂啊，这个不懂不行。所以这样一来以后呢，我们现在就开始讲一讲相关的题型了啊。所以请大家来看一看，紧接着就要看我们所谓的这个讲义上的题目了。讲义上的题目我们就要讲了，显函数求偏导、复合函数求偏导我们都讲过了，那么现在我们就要追求一点综合性了。那么求偏导当然还有两种情况，究竟哪两种情况我们在讲课的过程当中去贯彻。请大家打开讲义到135页，首先我们看新一，就是求偏导。求偏导的话我就不限制了，各种各样的求偏导都在其中。大家知道显函数求偏导我会了，复合函数求偏导是不是我也会了？但是现在我们这个地方要增加综合性，请大家看一看我们135页例题八。是不是我们不能仅仅满足于会求偏导？那不行，会求偏导只是最基本的要求。大家看一看例题八，它综合了FU， 大家告诉我 F 几元？大家怎么的一元啊？是不是我没有看到逗号啊？是不是 F 是个一元函数啊？他说二阶可到。另外呢，他说 Z 啊是等于 F 根号 X 方加 Y 方。我再问你 Z 几元 ？Z 是不是二元？是不是 F 应该算一元？满足下面这个等式。要你干第一件事啊，说 FU 我们就这个方程，第二个要解这个方程，大家应该猜到是不是一个多元微分学跟微分方程的混合问题。那么大家首先第一个，我就令 U 等于什么根号 X 方加 Y 方，
你告诉我一下，它是 Z 与它是 X。 我要的是基本功，告诉我 F 一匹什么 U。 有没有下标？有没有下标？没有下标是一元一，什么下标了？大家告诉我，紧接着下面别忘了，我对 X 是不是 U 还要对 X 啊？可算 R 根号分之 RX 嘛，结果是不是就是根号分之 X 啊？哎呀，就是 U 分之什么 X， 明白？大家根据玩也不要玩，大家再告诉我，它是平方 Z 比上它是 X 吧，技巧啊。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告诉我用乘法，是不是左边这个对 X 右边就这些吧，告诉我左边分子有 X 分母有 X， 是不是用什么法？除法，应该是 U 法。分子的导数乘以分母谁啊？ U 减去 X 乘以什么？ U 分之什么 X 啊？是不是刚刚求过了？然后 FEPU 再加上，大家告诉我这个地方是 F 几 PU 两 PU， 大家称不称呢？还出来一个什么 U 分之 X， 懂不懂啊？然后是 U 平方分之 X 方，大家至少要整理一下嘛。大家说前面应该是 U 的几次方？三次方。大家说分子动作快点，是不是 U 方减 X 方？说吧，谁？U 方减去 X 方，你们动作怎么这么慢的啦？ Y 方啊，是不是 FEPU 啊？再加上 U 方分之 X 方 F 两 PU， 大家现在给我听清楚，对 Y 的朋友说别算了。为什么？因为这个题目的 X 跟 Y 对等啊。大家能直接写出来吗？它是平方 z 比它是 y 方，这个结果只要 x y 怎么对调就行了，所以是 u 的三次方分之 x 方 f 两 f e p u， 再加 u 方分之什么 y 方 f 两 p u。 你告诉我的结果是不是这两个二阶偏导数加起来是零啊？加吧，加。第一项跟第一项相加多少？ U 分之一 FEPU， 懂了没有？你告诉我 X 方加 Y 方是不是 U 方，跟父母约掉了。大家再告诉我这个是不是加起来系数就是一了？ F 两 PU， 给予你。大家看到这就是一个复合函数求偏导的问题。那么紧接着第二个，他要我干嘛？他给了初始条件，是不是要我去解这个微分方程啊？不要着急，听清楚，这个微分方程是一阶还是二阶？谁跟你说是二阶的？一阶，在我眼中这是个一阶微分方程啊！你们看清楚，怎么办？告诉我 ，F 一匹 U 在干嘛？这一匹加 U 分之一什么？FEPU， 是不是我们把 U 一匹看成 FU 一匹 ，FEPU 看成个整体啊？这个是个什么微分方程？是个一阶七次线性微分方程，有公式吗？叫 CE， E 的负 R，U 分之一 dU。大家动作能不能快一点？大家说就这个来看的话，应该是任意 U 吧？前面还有一个负号。ln u 分之一吧，还有个一什么 ce 除以 u， 请你们在这一步就把 ce 弄出来，请大家看，因为 f 一匹一是几？一，说吧 ，ce 等于几？啊，一嘛，这样一来以后 ，f 一匹 u 就应该是 u 分之一。再往前走，告诉我 f u 这个简单啊。
应该是 law in U 加 G 加 C 啊，因为 F 一等于 G 零啊，所以 C 二等于 G 零，能听懂？这样一来 ，F U 就应该是 law in U。所以像这种问题呢，它就慢慢的开始综合了，其实也不难，能听懂吗？好，接下来我就来看一看隐函数切片脑。你们接下来一定要学会我讲的这个套路，我保证你百发百中。请大家看135页，有没有看到情形三？请大家看例题一。请大家看看例题一，这样的一种题目，大家有的时候感到比较乱。说 y 等于 fxt， 以及 f 那个 xyt 等于零。其实这个地方应该是逗号，是 f 大 f 连续可变脑，要你去求 dt 比 dx。大家听清楚，这种题目我们告诉大家固定的套路，你按照这个套路做，保证准确无误。第一个套路，把所有的约束条件列出来，不能多不能少，是不是？也不能多也不能少。大家告诉我，这个题目有几个约束条件？有两个，一个是 y 等于 fxt， 还有一个是大 fxyt 怎么等于零。那么紧接着请你们大家和我一起来算账，算账啊！回答我一下，回答我，有几个约束条件？那就两个函数呗，听懂没有？那你告诉我，总共有几个字母？三个字母，有几个是函数？有几个是自变量？一个，确定几个几元？两个几元？两个一元。好，这个我心中有数了。那我紧接着就确定一下这些个字母的身份，你告诉我谁是自变量，看结论，是不是 x 显然是自变量？好简单啊！那你告诉我 x 是自变量，是不是其余的人都应该是 x 的函数啊？所以这个时候可以得到 y 首先是 x 的函数 ，t 啊首先是 x 的函数。啊，所以我就讲说这的，这个课堂发挥是非常关键的，课堂发挥是非常关键的。啊，你不这样非常简单，所有东西都写出来了，对吧？都写出来了。啊，你不包括我在讲线性代数，你就发现我在讲线性代数的时候，我在讲课的过程当中，随时都有一些新的挖掘。啊，所以我们讲讲课它并不是一个模式，它一定要什么呢？就是说，风格是自由的，但是思维是严谨的。在你在讲有些问题的时候，他一定要什么把东西挖出来。行了，你告诉我，你怎么看 y， 怎么看 t？ 在我的眼中，是不是 y 跟 t 都是 x 的函数？那就行了。大家说这个等式组里面，你现在只见到几个字母？告诉我。经过这么一分析，这个等式组里面只有几个字母？就一个，所以x 是不是 y 的地方 t 的地方，在我眼中是 x 的表达式啊。 OK， 是不是这个等式组对 x 求导？为什么叫求导？因为除了 x 是不是没有别的字母了？好的，动作快一点，告诉我左边是什么？ dy 比 dx， 因为毕竟 y 是 x 的函数啊。大家告诉我右边有几个位置？几个位置有 x？应该是都有，大家告诉我叫 FGP EP， 就是 EP。 为什么？因为第一个位置就是个 X。 大家再告诉我接下来是 FGP REP， 别忘了称什么？ DT 不是 DX。 第二个是这两面在对 X 求偏导，求导，大家告诉我大 F 有几个位置？有三个位置，是不是都有 X 啊？叫大 FEP， 叫大 FGP，
R1P 乘什么 ？dy/dx 再加大 F 三一 P 什么 ？dt/dx 等于零。大家说接下来是不是就是解方程组啊？我不解了啊，你会的事情我就不干了。好，大家不要着急。接下来请大家看，我等一会儿再来补充，我等一会儿再来补充，现在不忙补充，请大家瞧一瞧。我先把我的这些题目讲完，讲完以后我再来补充，请大家看看136页的例题啊。大家看大 F 啊，一个表达式等于零，然后呢大 F 是可微的，大家说可微是不是可偏了也没有问题的啊、哦、需要你证明这个式子。你们我说过了，还是我说的这句话，有没有发现这个式子隐藏了一些函数关系，隐函数吗？首先告诉我第一个动作干什么，是不是找约束条件，有几个，就一个，你告诉我一下有几个约束条件，几个函数啊？你们怎么还在蒙啊？是不是有几个约束条件就有几个函数啊？怎么还在蒙啊？是不是一个函数啊？数一下总共几个字母，总共三个字母，大家说一个是函数，有几个是自变量，确定了几个几元，一个二元函数，看结论，谁是函数，看看角色，是不是 XY 是自变量，谁是函数？好了，不要着急，接下来大家看到这个结论，要我证明这个结论，其实我根本都不理他，你自己想吧，说穿了是不是就是把两个偏导数求出来带进去就行了嘛？好了，我们求了，大家告诉我，现在在你这个式子当中，你看到了几个字母？你们有些人还在说三个啊？是不是现在在这个式子里面，我经过我的分析，我看到两个字母，是不是 x 跟 y？z 的地方是什么？是 xy 的表达式，能听懂吗？好了，下面大家告诉我，首先对 x 求偏导，行吗？告诉我大 F 几个位置，几个位置，大 F 几 P， 一 P 乘以值一，加什么 y 分之一，什么它是 z 比它是 x， 请回答为什么用它是，因为是二元嘛，是不是肯定是偏导了？大家现在告诉我第二个位置有没有 x？ 有啊，所以结果是 FGP R1P 乘第二个位置对 x， 是不是 y 肯定是零啊？这个分子分母都有 x 吧，结果是 x 平方，分子对 x 的偏导数乘以分母吧，是 x，它是 z 比它是 x， 减什么 z 乘值一等于零。大家通过这个式子可以把谁解出来？通过这个式子是不是可以把第一个偏导数解出来？两边再对 y 求偏导，动作快点 ，FGP 一 p 乘以这个位置对 y 是不是 x 算常数啊？应该是 y 平方。分子对 y 求偏导乘以分母啊，是 y， 它是 z， 比如它是 y， 减去 z 乘以值一，能听懂吗？加上 FIP， 大家说第二个位置对 y 求偏导可以吗？值啊一加上 x 分之一，什么？它是 z 比什么？它是 y 等于零。
你们大家同我这个式子是不是可以把两个偏导数求出来带进去验证就 OK 了？明白没有？